成功连任的温哥华市长罗品逊在发表胜利讲话的时候指，对所有期望温哥华市会有一个光明未来的选民来讲，这个是一个非常之美好的夜晚。温哥华市府将会一如既往地团结每一个人，共同创造更美好的将来。罗品逊还说，作为市长，为市民服务是自己的荣幸。他感谢选民的支持和竞选团队的努力，让他有机会在未来三年继续为市民服务。罗品逊还说，选举结果表明，温哥华市是一个关心民生的城市。虽然市府的工作并不完美，不过他将会由过去的错误中学习，并不断改进，为温哥华带来正面的改变。他说这个亦都是选民的心声。 WOW TV 刘嘉欣报道。